兄弟们，马上就要从100级升到神农，不过升之前还需要卖点东西。农作物一共买了12亿，动物仓库才卖了1300多万，水产卖了5.1个亿，感觉升级还是不够，卖掉一头 A 级的金冠吧，又到手了3个亿。好了，先把农场升级到神农。升完其他先不管，先把火烈鸟买了再说，一头就要5.6亿，这也太贵了吧！不管了，先买一头再说。把收起来的小熊猫卖了，还能换回1个亿。再卖掉点樱花，现在又10亿了，又可以再买一头火烈鸟。把仓库里的小熊猫卖掉1点，再把加工器里的东西都卖了，又有10亿，继续再买一只火烈鸟。好了，剩下的钱留作鱼饵，这几天先把火烈鸟换齐了，再生其他东西。前几天的火烈鸟先不给好友偷了，因为自己还不够加工器的。等过几天火烈鸟充足了，就放开让好友偷。兄弟们，马上就要从100级升到神农，不过升之前还需要卖点东西。农作物一共买了12亿，动物仓库才卖了1300多万，水产卖了5.1个亿，感觉升级还是不够，卖掉一头 A 级的金冠吧，又到手了3个亿。好了，先把农场升级到神农。升完其他先不管，先把火烈鸟买了再说，一头就要5.6亿，这也太贵了吧！不管了，先买一头再说。把收起来的小熊猫卖了，还能换回1个亿。再卖掉点樱花，现在又10亿了，又可以再买一头火烈鸟。把仓库里的小熊猫卖掉1点，再把加工器里的东西都卖了，又有10亿，继续再买一只火烈鸟。好了，剩下的钱留作鱼饵，这几天先把火烈鸟换齐了，再生其他东西。前几天的火烈鸟先不给好友偷了，因为自己还不够加工器的。等过几天火烈鸟充足了，就放开让好友偷。兄弟们，马上就要从100级升到神农，不过升之前还需要卖点东西。农作物一共买了12亿，动物仓库才卖了1300多万，水产卖了5.1个亿，感觉升级还是不够，卖掉一头 A 级的金冠吧，又到手了3个亿。好了，先把农场升级到神农。升完其他先不管，先把火烈鸟买了再说，一头就要5.6亿，这也太贵了吧！不管了，先买一头再说。把收起来的小熊猫卖了，还能换回1个亿。再卖掉点樱花，现在又10亿了，又可以再买一头火烈鸟。把仓库里的小熊猫卖掉1点，再把加工器里的东西都卖了，又有10亿，继续再买一只火烈鸟。好了，剩下的钱留作鱼饵，这几天先把火烈鸟换齐了，再生其他东西。前几天的火烈鸟先不给好友偷了，因为自己还不够加工器的。等过几天火烈鸟充足了，就放开让好友偷。兄弟们，马上就要从100级升到神农，不过升之前还需要卖点东西。农作物一共买了12亿，动物仓库才卖了1300多万，水产卖了5.1个亿，感觉升级还是不够，卖掉一头 A 级的金冠吧，又到手了3个亿。好了，先把农场升级到神农。升完其他先不管，先把火烈鸟买了再说，一头就要5.6亿，这也太贵了吧！不管了，先买一头再说。
把收起来的小熊猫卖了，还能换回1个亿。再卖掉点樱花，现在又10亿了，又可以再买一头火烈鸟。把仓库里的小熊猫卖掉1点，再把加工器里的东西都卖了，又有10亿，继续再买一只火烈鸟。好了，剩下的钱留作鱼饵，这几天先把火烈鸟换齐了，再生其他东西。前几天的火烈鸟先不给好友偷了，因为自己还不够加工器的。等过几天火烈鸟充足了，就放开让好友偷。